我是新竹新闻的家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，一年好两年好，年年招财又进步，一年春的年春代代出着子孙，会当包租赚钱，孙赚钱有一春，谢谢。好的，来咱的新竹吼，迄、那个话嘛真够讲吼，迄、那个新竹来，我借问你一个哦吼。嘿、hey, ，虽然这个梗吼、哦、我已经用过了很多次啦，但佮每一个查某囡仔吼，甲我回答的答案往往拢是无同款的。嘿、hey, ，人拢讲迄个外国人吼、哦、叫洋人呐、啊。嘿，嘿，注意听哦吼、哦，啊，那个外国酒叫洋酒啦。哦，啊，就问咱的新奴吼、哦，那个外国的玩具叫什么？哦，在外国玩具。啊哈，第一外国玩外国人呐、啊。哦、叫洋人，哈、哦，啊，那外国酒叫洋酒，啊、哦、啊，请问一下，外国的玩具叫什么 ？Toy， 啊 ，Toy， 啊，我想要正确答案，我不会讲、啊，所以是，哎呦，人拢讲迄个，讲出来拢变歹势，听了才会感觉起无记忆，你知无、哦？你是要用洋具对？洋人的玩具。错，迄、那个洋娃娃、哦。你看你知吼，拢像我同款比龌龊，你有看无？迄、哦那个感觉拢上好诶。哦。嘿啊，所以每一个答案拢无同款呐。哦。嘿，啊，讲每一个吼，拢是讲出来拢是我爱听的啦。哦。每一个包括你拢是讲洋具啦。啊、所以你甲看卖这吼，查甫囡仔吼，真正孺子可教也。你甲看卖，迄、那个正常安尼转过来的话吼，因为你这吼就是迄个简单明了，好听记的了，一定就是翻译过来就是叫洋具啦。对，啊，佮正常不是啦，是叫洋娃娃啦。对，安尼较好听啦吼。啊，咱的新路吼，哎呀，刚好。你有迄个荣幸来看这条细条的吼，还正问呢，问着什么福气哈？现在这个哥，对，来，咱过来一一来说感谢哦。来，把这感谢咱会晓讲吼，咱的车主当署长，来感谢咱的廖当署长，咱的廖进兴，来咱的振兴大哥，非常感谢，谢谢。来，把这感谢咱的王当署长，咱的王定辉，定辉当署长，非常的感谢。把这感谢咱的布袋戏，啊，咱的廖。当署长，咱的廖国营，咱的国营当署长，非常的感谢，你无闲啦，你无闲。来，我感谢咱的董娘，咱的曾董娘，咱的彩云，非常的感谢，谢谢。感谢咱的邱佩奇，非常的感谢。感谢咱的公馆，咱的王友良，咱的优良大哥，谢谢。我要感谢咱的公馆，咱的王当署长，咱的王炫生，非常的感谢，谢谢。感谢咱的王董事长王生勇，非常的感谢。感谢咱的余董事长，咱的秦文大哥，谢谢。我要感谢咱的王当署长，咱的王凯勋，非常的感谢，谢谢。感谢咱的王当署长，咱的戴明哥哥，谢谢。我要感谢咱的勇哥，咱的台中来的勇哥，谢谢哦，非常的感谢。我要感谢咱的梁董事长，咱的第一大哥，非常的感谢。感谢咱的分团团助吼，咱的年轻的执行长，咱的明艳杨明艳，我要感谢咱的曾董事长，咱的洪启哥哥，咱上大的礼物交代给你，我咱的新路吼，甲咱的所有咱的车主当主长吼，最感谢一个哦。谢谢，感谢。无论你今日开话题，祝福你赚回千千万万倍，谢。好，加倍哦！哦，安尼哦，好啦，心意加水滴啦。我要感谢吼，咱会由咱的车主当主长吼，会当求，咱会当求财有财，求利有利，会当财利双收，会当大赚钱。啊，嘛非常的感谢赞助武汉的公仔，叫咱会由咱的好朋友吼，会当摇头彩，需要你行动真好诶好公仔哦。啊，咱的你甲看咱的会场当中，咱的广告你甲看嘛，迄个比如你甲看，咱卖出哪咯？贪功未足的，都不要钱的，你有看无？哎，传来咧，人生一大享受，起码之意，你甲看，大家拢爱啉甲笑眯眯，啊，看查某拢看甲爽歪歪，迄种感觉足好的，你有看无？有。吼，因为我感觉你后尾困的，一二三，来，马上清醒。哦，我看你安尼足忝的咧，我咧甲你讲，叫你钱莫存遮济，通赚遮济啦。啊，无你敢有要借我？啊，无啊。啊，无嘿啊。所以莫，我甲你讲，莫遮操啦。好。伤操唔好啦。好。你看你安尼一直散气啊，敢好？好啊。迄个好哦。啊，我那拢散袂落来，安尼嘛。我安尼嘛是有咧食。啊，敢讲你拢无咧食吼，太无闲诶。迄个有一顿，无两顿，安尼啦，你甲看卖。
伤过吵啊啦，无法度。咱的新女吼，真正是吼，人讲学生吼，千千万万款啦。所以吼，我要请问咱的新女吼，你教过学生倒一个上，迄种课势上无好的，安怎教都教袂下嘿？敢有拄一种，有拄到这种学生吗？还好，啊还好哟。我甲你讲，你连面都有啊，因为就是我。来，好，咱的新女吼，安排咱的辣妹钢管舞蹈，謝謝来哟，巧了哦。哎，我是安尼，百年不见你，叫我都参加咧拉比赛咧吼，你拉个做欢喜，来哟，来安排咱的新女吼，咱的第一阶段吼，你甲看麦，听伊的歌声，来第二阶段来看伊的舞技，舞技非常的十足，迄跳杠杠哦。非常的 sexy， 迄、那个舞艺的吼，完全都无同款，舞底啦舞底，来老师，麻烦你音乐出来咧，好无？哎呦，我安尼讲到，要无声伊安尼吼，麻烦稍稍吼，来安排咱的辣妹钢管，咱的新舞带来咱玉莲团，我们的辣妹钢管舞蹈。